这个教训，陈宏源谨记在心。所以，像这台20年前巨大的硼力夯机，在当时是顶尖产品，可还是得不断改进、不断修正。这个如果要讲传统式的爆米香机啊，传统式的啊，这一台应该是改良到已经是第7代的全自动化的。这个前后经历差不多接近快20年，这一套我们大概就玩了7、8年，然后到研发到那一套新的出来，最少又花了5、6年，到现在越来越小，越来越小。对，那这个问题点就是在于它传统，还有除了糖炸的问题，再一个，记住我们今天沟通的一个重点，它高温，所以它的营养就很难保存，因为它高温高到快300度。